大家好，我是 MLB 中国棒球文化推广大使杨子。2023年我挥出了我的人生第一棒。去年夏天我在西雅图观看了 MLB 全明星赛，水手队的球场呢给我留下了很深刻的印象。有小伙伴告诉我， MLB 美职棒大联盟的30座球场每一座都具有特色，那有机会我都想去现场体验一下。全明星之旅后呢，我萌生了一个非常好奇的想法，中国现在到底有多少座棒球场？2024年我想跟大家一起探寻这个问题的答案。其实在我们身边就拥有不少充满历史与故事的球场，这是位于浙江省的绍兴棒垒球体育文化中心，它是2023年亚运会棒球比赛的场地。去年10月3日，中国队在这里以1-0力克日本，取得了历史性突破。这是位于中国棒球之父梁福初先生家乡广东中山的熊猫纪念球场，这里是中国棒球国家队集训场地。2025年，这里还将承办第15届粤港澳大湾区全运会的棒球和垒球比赛。近年来，越来越多的棒球场出现在校园中，比如说去年曾承办 MLB 青少年棒球联赛总决赛的大连大学棒球场，以及承载 MLB 棒球发展中心学子们职业棒球梦想的常州市北郊中学棒球场和无锡市东北塘中学棒球场。这里也是我第一次接触棒球的地方。其实在我们身边还有许许多多充满故事的棒球场，我们希望有更多的朋友去寻找他们，了解他们，并且分享他们的故事，一起浇筑中国棒球土壤，让更多人感受到棒球运动的魅力。2024，让我们一起把中国这些形如钻石般的棒球场汇聚成册，共筑 MLB 中国棒球场图鉴。